大家好，我是人妖 Curry， 这里是 Final Cut Pro 从零到一学剪辑系列课程。上一期跟大家讲解了一下如何改变你视频的速度，还没有看的同学请赶紧去补课哦。这一期将会跟大家讲解一下如何添加音乐和音效到你的视频里面。对了，还没有关注我的朋友，请赶紧点击关注哦，不要错过以后的课程。我会在视频的结尾分享一些抖音上大家常用的热门音效给大家。所以的话，一定要看到视频的最后哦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教程。OK， 我们现在正式开始。首先，这里有一段没有添加音乐的一个视频素材，然后我们可以先看一下。大家有没有觉得没有添加音乐的话，会感觉到很平淡无奇、很 normal 的一条片子？那么我们现在开始去给它增加一些音乐。首先，我们可以导入一些我们想要添加的音乐，比如说我找到一首 OK， 然后这就导入成功了。导入成功之后，我们将这段音乐拉到时间线下方，就是我们的视频下方。第二步，我们去对它进行一个修剪，对吧？我们选择我们想要的那个音乐片段。OK， 好，就这里简单的剪一下。OK， 这就修剪完了。然后我们再来听一下，现在会不会有点感觉了？但是这时候我们发现，哎呀，这个是音乐的声音有点大，我们在哪里可以调整它的一个音量呢？这里有条横线，也可以通过上下移动去调整它的一个音量大小。比如说我调低一点，这音乐就会变小了。但是大家千万尽量不要调的太大或过爆哦。就比如说它出现红色、黄色、红色，其实就是说明这个音乐这音量有点过爆，我们尽量压到，尽量让它不要出现这个红色、黄色的东西。OK， 除了这里可以改变之外，我们会发现这里点击音轨之后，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个也可以调整我们的音量大小，对吧？你看，你看这个就爆了吗？红色、黄色就爆了嘛。OK， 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快捷键，有时候我们在调整的时候会发现某一个点好难调，要一点点的，这样很容易有误差，不好操作。那么怎么办？我们可以通过快捷键 Ctrl 加号，就可以增加音量，它是1 dB 这样子加的。然后也可以按减号去减，加减。OK， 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。我们再听一下。我们觉得它好像开头的时候会有一种很突然出现的感觉，那么我们能不能调整它更加柔顺的、自然的进入这段音乐呢？其实这里有一个感叹号的东西，看到没？我们可以然后你把鼠标放到感叹号的时候，它会出现两边的一个箭头，你点击它，点击拖动，它会出现一个一个叫淡入淡出的一个东西，然后我们这样子就可以进行一个淡入，然后这边结尾的时候也是拉一下进行一个淡出，然后我们再感受一下区别，听到没？它是有一个很弱到逐渐恢复正常的一个音乐效果，对吧 ？OK， 然后我们加了音乐之后还是觉得好像没有达到最好的状态，那么怎么办？我们可以增加音效，让整个视频更加逼真，更加符合那个现场的一个状况。那哪里可以添加音效呢？在这里，音乐和音效这里，然后我们点击之后会发现这里有个声音效果。然后其实Final Cut内置了非常多的一个音效，然后我们可以选择我们自己想要的音效。比如说这条视频出现了海，那么我可以找到一个海的一个音效，也可以找一些海鸥的音效。OK， 除了 Final Cut 自带的以外呢，其实大家也可以去爱给网去搜索一些音效，然后我会在视频最后分享一些我自己收藏的音效给大家，好吧？然后我这里搜索海浪，我将这个海浪声拖下来，然后再搜上海鸥。好，然后我们来可以调整一下它的 OK， 我们可以感受一下。大家有没有觉得整个视频的感觉完全不一样啦？对不对？再渣的一个视频，只要配上无敌的音乐和音效，都会变得非常的令人舒服。OK，
还有一个知识点要教一下大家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在某一段视频里面，我想把某一段的音乐，变低一点，然后把它人声突出一点的话，那我们怎么把那段音乐变小，然后其他的部分不变呢？那么我们可以按住，我们有个快捷键，就按住 Option 键，按住 Option 键，在我们音轨上点一下，有个点，再点一下，然后这边也点了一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调整这个位置的音乐，看没？我们通过这样子，我们把这段音乐降低，然后就会突出了其他的音效的声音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对不对 ？OK， 大家学会了吗？好，还有最后一个东西就是我们下载了那么多的一个音效，我们要把它存在哪里呢？我现在告诉大家，首先我们找到我们的文件，然后我们去到我们的一个系统盘，系统盘之后，这里有一个叫做资源库的，点击资源库，然后这里有 Audio， 点击，然后这里有个 Apple Loops， 然后继续点进去，然后看到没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， 点进去，然后你可以把这里就可以存你的自己的一些音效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全部都是可以把它你下载完的音效都放在这里面之后，到时候在 Final Cut 这里就会可以出现你自己的音效，好吧 ？OK， 就这么简单。感谢大家的3年，你们的支持是我做视频最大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我会把抖音上的一些热门的音效放在描述栏里面，大家可以自行去下载使用。我是人妖 Curry， 下期将会教大家如何添加类似这样的一个字幕。关注我，不要错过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